注意看这列火车，一路火花带闪电，难道是它刹不住车了吗？然而事实并非如此，其实它是一种轨道打磨车。由于铁轨长期暴露在阳光下，再加上火车的不断行驶，使用时间长了之后，铁轨的表面难免会出现一些磨损裂痕，造成不规则表面。这时就需要定期对铁轨进行打磨，延长铁轨的使用寿命。它通过电机马达驱动砂轮高速旋转，车上配备有数据采集系统，可检测铁轨磨损情况，将铁轨上的缺陷打磨得平滑无比，相关信息传输至控制系统。同时也不用担心被过分打磨，通过这种修复方式，保障了火车的安全运行。